欢迎收看每周一到周日晚间九点播出的张永华听三国。我们讲到从虎司马懿，司马懿平定辽东的时候，帮他班师回朝。这个时候魏明帝曹睿已经病重，朝廷中已经发生了大事，就是魏明帝自知不久于人世。我们曾经讲过，魏明帝30多岁就死了，就是说非常奇怪，曹魏哈，曹操算是中寿66岁，可是到曹丕的时候40岁，然后到魏明帝的时候30多岁他就死了，将近36岁他就死了。除了这些人比较短命以外，你更重要的是说曹魏跟夏侯家族的人都死得特别的早，就是说在魏明帝在位期间，我们看曹真、曹休、曹仁等，还有像陈群等这些托孤大臣一个一个走了。那朝中唯一变成三朝老臣的就有一个，这个人的名字叫做司马懿。所以司马懿他在平定辽东班师回朝的路上，魏明帝病重，这个时候他要找接班人选，他选择了只有6岁孩童的齐王方，当然还有一个秦王，一个齐王，一个秦王。那他立的是齐王方，齐王方立的时候，当然这个中间还有一个郭后，郭太后。除了郭太后以外，更重要的是说，魏明帝的意思其实是让宗室跟外戚辅政。所谓的宗室还是以他曹氏家族为主，那所谓的外戚当然是以夏侯家族为一个重点。所以他希望曹魏是由曹家跟夏侯家族秉政，但是事实上那个时候魏明帝的秘书刘放跟孙资两个通通反对。为什么反对？他认为宗室的权力大过皇室以后，必然会重蹈当年东汉灭亡的覆辙，所以他们把魏文帝、曹丕的一些讲法通通提了出来。魏明帝那个时候是希望以曹宇为大将军，但是刘放、孙资反对。刘放、孙资为什么反对？原因非常简单，一旦曹宇执政的话，他们两个就必须要下台。所以魏明帝在举棋不定的时候，正好司马懿也班师回朝。那司马懿在班师回朝的途中连续接了3道诏书。这个时候司马懿他过人的政治判断就完全显示出来。司马懿那个时候认为朝中必有大事，是4件大事。第一个，是不是皇帝是不是皇帝的寿命将近。那第二个，那3道诏书接连发出来，内容不一样，显然这个中间就发生了权力上的摩擦或者是斗争，这是第二个重点。那第三个重点，为了要确实掌握朝廷的动向，司马懿最好的方式就是派先遣人员紧速地进入洛阳去观察时局，顺便通风报信。那第四个是史书上面没有记载的，就是司马懿跟刘放、孙资之间的关系。
到底怎么样？那流放孙资为什么在紧要关头敢违背皇上的诏令，然后让司马懿赶回洛阳托孤扶正？因为这个史书上面记载，我们仔细去看哈，司马懿对于孙资流放的后代子孙似乎并不怎么好，所以就是说孙资流放他们这一些人，他们为什么哈？他们为什么要找司马懿？我们先讲流放。刘放是广阳王的宗室，所谓广阳王的宗室，他姓刘嘛，所以他是广阳王的宗室。他是东汉，东汉皇室之后，那孙资不用讲，他是涿县人，跟刘备是老乡。他出生的门第也并不高，但是偏偏那个时候他在曹魏，他发生了两件大事。第一个是世家大族势力的崛起，尤其是平定官渡之乱以后，啊，尤其官渡之战之后，世家大族的势力逐渐向曹魏靠拢，而曹魏也依靠着他们统一了北方。你尤其魏明帝上台的时候，啊，魏文帝上台，曹丕上台的时候是世家大族支持。所以曹丕给予世家大族不少的政治特权。那孙资流放，他们认为说如果托孤只给宗室跟外戚的话，那对于世家大族来讲的话必然不服，必然不服的话就是一生争斗。所以他们坚持请魏明帝曹睿要举招托孤。魏明帝举棋不定，这个中间三番两次诏书上面通通写的不一样，最后决定是由曹爽扶正，就是燕王宇啊，燕王曹宇不扶正，由曹真的儿子曹爽，由曹爽扶正。那曹爽只有20多岁，那司马懿那个时候将近60岁，他们两个人一文一武，因为曹爽那个时候没有世功，他只不过是宗室之后。那司马懿呢，平定孟达，然后对抗诸葛亮，扫平辽东，他的世功比曹爽还要来得大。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那大家对于曹魏这段历史的改变都是认为机会机运，国际的机，运势的运，机会机运，还有当时候的情势都是对司马懿都很有利的。然而大家都忽略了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魏明帝为什么三番两次的反复。身为一个政治强人，他内心挣扎跟反复是不可思议的。我这边举一个例，好比说蒋介石他传位给蒋经国，他是毫无悬念的交给蒋经国，只不过中间过渡一下让给了严家淦而已，严家淦最多2年。那这里面我还有一个小故事可以告诉各位，就是严家淦接替的蒋介石的职位以后发生了一件事情。好比说提名考试委员或者提名一些重要的人士，按照道理这个是严家淦的权责，但是严家淦他做错一件事情，他请他的秘书长郑燕芬先生做了一件，好比说当年的考试院的考试委员的人选名单，
又要重新提出的时候，各位晓不晓得发生了一件什么事？郑燕芬说这一份考试名单在蒋经国担任行政院长的时候是蒋经国提出来的，我再把这一份名单我重提一次好不好，反正都是蒋经国过去提名的人选。结果各位晓不晓得发生了一件什么事？过去这是蒋经国提名的名单，而由严家淦主动再提一次的时候，蒋经国就通知了严家淦说这个名单请你撤回，我们另作考量。这个是一件事情让严家淦感到说这个权责被你蒋经国剥夺了。还有第二个，各位晓不晓得无论是蒋介石无论是李登辉或者是蒋经国，他们就任第一件事情都喜欢到部队里面去走走。各位去看严家淦阅兵的时候后面跟着是蒋经国。为什么他后面跟着是蒋经国？原因非常简单嘛，因为他要告诉你前面的是法定执掌的统帅，后面的是真实的统帅。那到了李登辉的时候更有趣了。好，严家淦过世，严家淦过世，然后要埋到严家淦他过世以后本来是想埋到北海墓园去，结果因为北海墓园那个地方大概是比较应该讲比较潮湿吧。结果各位晓不晓得当他家属提了出来说希望葬在五指山国军示范公墓的时候，没有想到李登辉反对。李登辉那个时候就电话打给了王文宪，各位晓不晓得他讲了一句什么样的话？严家淦凭什么可以葬在国军示范公墓？王文宪这么一想，对哦，但是他召集部署开会以后，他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幕僚跟王文宪只讲了一句话，说因为他是三军最高统帅，所以严家淦是葬在勋章区。但从李登辉这个动作你来看，显然李登辉不满意严家淦的，他为什么可以葬在勋章区？所以就是说政治上的很多的这种细微的动作，它说明了一个事实。这个事实呢是什么？好，就是政客的思维真的跟我们的一般老百姓的想法是完全不一样。那这个时候我们来看曹睿托孤宫廷之变，为什么托孤人选一变再变？当然这个中间有孙资流放，除了孙资流放世家大族的意见，曹睿应该他也听到了，就是说他们不服气是由曹宇或者曹爽你们曹魏家族或者夏侯家族扶正。然后第二个燕王曹宇举棋不定，就是曹睿一直想托孤给曹宇，因为他跟曹宇的私交很好，那曹宇呢有点像他爸爸。那所谓像他爸爸是什么意思？有点像曹操，他有点像曹操，他的行为是放荡不羁，喜欢讲那个笑话的，喜欢讲笑话给皇帝听的然后最重要的一个孙资流放与宗室之争。孙资流放为什么都可以干预曹魏的家事？这些都要从曹丕时代说起。孙资流放从曹丕一直担任秘书监的工作，他这个秘书监的工作，他做秘书的，他掌管诏命以后，久而久之，他对于政治的局势还有政治局势的判断
当然比一般人要来得强，正如同当年李登辉旁边的苏志成跟陈水扁旁边的马永成，再来就是到了蔡英文旁边的那些小朋友们。所以我们今天来看啊，曹魏托孤的宫廷之变真正的关键就是在于曹睿。曹睿一方面对司马懿是有期待，另外一方面那又对他不放心。那这样子，纵然司马懿受遭腐蹂，他对曹睿也没有感激之心。这个就是让司马懿以后他为什么他要发动兵变，发动高平陵政变，原因非常简单，你既用我又怀疑我，又要我托孤腐蹂。那换句话说，一个政治人物如果说是疑人不用，用人不疑的话，那曹睿在这件事情上面犯了极大的错误。纵然到了最后他还是选择了司马懿，但是司马懿不会感恩于他。人的智慧随阅读而成长，今天我介绍一本书是由暖暖书出版的。那这部书的出版算是学术界的一件大事。那书名是以政治为置业，是德国学术思想家韦伯先生的著作。韦伯他曾经写过新教伦理与资本主义，他这一生在研究所谓的官僚制还有所谓的新教伦理跟资本主义之间的一些关系。那事实上任何研究政治或者是社会都会引用韦伯的著作，他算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思想家。那韦伯这本书他主要是由他的演讲稿整理而成。那演讲稿整理而成，事实上这部演讲稿大概非常的薄，但是他提了很多的论点，对于所谓从事政治这个工作者，他提出了很多的期许。那这部书它由于是一个演讲稿整理而成，那它主要是以信念跟责任，就是他认为任何有志于从事政治要有信念与责任，从品德到他的信念。那所谓的信念就是一种专业。那这部书它主要虽然是以演讲稿整理而成，过去也有很多的版本，但是这个版本是根据原版翻译出来的。那希望而后以政治为业的工作者应该好好读读这部书，让我们的政治可以变得更加亲民一点。这是一部好书，值得您阅读。